我去。啊，给我站着！你还想着吃呢？啊？我跟你说，我是当着牛妈的面给你点面子，但我就私下我得给你叨叨一下，你不能就是不给他面子啊，那挺不容易的。我是怒气不争，那赵小北明显就是忽悠他，他不是平常挺精吗？怎么人家一忽悠他一个准儿？牛妈金牛牵你啊！会说话吗？不是。我就是打个比方，你看啊，牛妈欠了你这个啊赔钱的买卖，就说明呢他是打鱼弱智，然后咱这衣服呢的确是毁了，钱呢也的确该赔，咱不能因为自己穷就理直气壮的耍无赖，对不对？我告诉你，我一直觉得那衣服是假的，我只是一直没好意思说。不可能，我跟你说，最新一季的官网上都有。你懂得了你，我去换衣服的时候，我现在都起疹子了，那真衣服呢？能起疹子吗？哎呦妈呦，谁烧肉厚你啊？那么娇贵啊？你以前穿都多好的衣服呀、啊！我不是没见过你衣柜，你衣柜里的衣服都长得好。你是最近吃什么东西吃过敏了吧你？我衣柜怎么了？啊？我假牌子，假牌子它也是好面料啊。你别急啊，我没说你别的意思，我还想问你你在哪儿买的呢？我不知道。我从来都不买假牌子，哦，那都是圣诞老人送的，是不是？我跟你说不通，哎，妈，到底在哪儿买的？我想买点女装。假的你都买不起，我哪有那么可怜啊？随着季节转换，温度逐渐适宜，周末期间市民出游踏青活动将有所增多。怎么样，找我呀？想跟你说点事儿。什么事儿咱说吧。换个地儿吧。有什么事儿你赶快说。你身上穿的这身衣服是用羊毛做的，我这个人对羊毛不过敏，为什么穿上这身衣服起了全身的疹子呢？对，衣服是假的，但就你这情况，穿真的穿假的有人在乎吗？你不就想光鲜艳丽的拍个照片吗？目的达到不就得了吗？别给我废话啊！脱还是不脱？就这衣服吗？这回我不管你用什么方法骗了牛美丽，既然钱已经到你的手里了，我就当做慈善了。牛美丽觉得你好呢，我也就不想拆穿了。你坑了我，这回我也认了。但是以后，你要再敢坑我身边的任何人，我扒的就是你身上这层皮了。什么叫钱到手了？你说什么呢？不是，你怎么还嘴硬啊？我。